9月17号刚满23岁。有低吗？认真认真我的要求并不高，待我像从前一样好，可是有一天你说了同样的话，把别人拥入怀抱。你身上有他的香水味，不该嗅到她的美，擦掉一切陪你睡。王静仁看这里。不错啊，声音很不错啊。呀，我就准备要去唱歌。哎、欸啊，还没完呢，不要冲动。但我妈又发现我今天素颜，真的忘记化妆了。对，我今天素颜。我又没记忆啊，你放心啦。太专业了啦，来啦、欸，快来，快来。变成世上最红的女人。手机没电啊！哎，开到阳明山，谢谢。再来下一首。